你是否遇到过焊枪拿到手因配件繁多不知如何安装，使用过程中不知如何解决故障？大家好，我是上海多农实业有限公司的刘工。接下来我会做关于本公司各类焊枪的介绍、安装、排布一系列视频。今天我们来讲解的是300机用堆焊枪。这个呢是我们的300长后帽，它的主要作用呢是锁紧枪尾无级组件，封闭枪尾枪体，防止内部导电结构绝缘防尘。这个呢是我们的后帽胶圈，它的主要作用呢是枪尾的密封件，防止漏水漏气，隔绝空气进入枪体。它俩是一个组成件，是结合在一起的，装在一起大概是这个状态。然后这个呢是我们的无级校对器，它的主要作用呢是来控制我们的无级内缩量，内缩尺寸大概是3到5毫米，然后它这里是可以任意调节的。现在我们来讲300的机用无级夹，它的主要目的呢是夹紧无级，传导焊接电流，保证无级通信度。然后另外一个组件呢是300的机用无针，它的主要目的呢是等离子的阴极放电核心，发射电子产生稳定等离子弧。然后它的前端呢需要研磨，研磨角度大概是45度，大概成这个状态。现在这个组件呢，它叫300的机用锁紧环，它的主要作用呢是压紧、固定喷嘴、胶圈等前端组件，保证通信度与密封性。然后这个呢是300的机用钥匙，它的主要目的呢是拆装我们的锁紧环。下一个呢是我们的筒嘴，它呢现在基础款有2款，一个是4.0的2孔送粉，一个是中芯3.0的2孔送粉，大概是这个状态。然后呢这2个是我们的基础款，也是常用款，也可以定制中芯孔和送粉孔不同。下面我们来讲300的机用居中环，它有2款，一款是短款基础款，一款是长款，它更耐用。它的主要核心作用呢是定位无级居中，绝缘防短路，均匀分配保护器。OK， 现在我们来介绍300的喷嘴胶圈，它的主要目的呢是密封筒嘴枪体，防止保护器泄漏和冷却水的渗漏。然后另外一个呢是我们的送粉胶圈，它的主要目的呢是密封送粉管道，防止漏粉串气，保证送粉均匀。这2个胶圈呢分别装在我们的枪头这个位置，这个地方呢是装我们的送粉胶圈，这个位置呢是装我们的喷嘴胶圈。这个呢是我们的300机用铜保护罩，它的主要作用呢是隔绝空气，阻挡焊接飞溅，聚拢保护器，保护喷嘴。现在这里是我们装完2种胶圈的状态，这里装的呢是我们的送粉胶圈，它装在2个送粉管旁边，然后这里装的呢是我们2个喷嘴胶圈，它装在这2个凹槽里面。接下来我们装的是我们的居中环，它的大头和小头两边，小头是朝外的装进来，还有个台阶直接卡着，露出来一点。现在我们来装我们的喷嘴，喷嘴呢它里面有4个孔，分别有2个大孔2个小孔，2个小孔对应我们送粉管，然后扣进来。现在我们装我们的锁紧环，锁紧环需要扣进来，然后拧紧，然后接下来会用到我们的钥匙打到我们的锁紧环上，再拧紧一点。现在我们来装我们的无级夹和无针，它俩组合在一起，然后装到枪的中心，然后用到我们的无级校对器，然后对准我们的筒嘴中心孔，然后这样之后呢来装我们的后帽，然后拧上拧紧，然后下一步是装我们的铜保护罩，然后直接拧在枪体的外部，拧紧之后我们整个枪体安装完成。这个就是我们300机用枪所有配件全部组装完成的状态。然后我们的枪线呢是可以定制不同的长度，枪尾呢可以定制不同的焊机接口，
可以满足市场上大部分焊机的要求。大家如果在后续的使用过程中遇到任何问题，可以联系我们公司，我们可以进行及时的售后处理的。